叫李欣，然后我是 Lara， 我是2019年7月去多伦多，然后读 Journal College， 主要是上 Finance。那因为疫情所以上蛮快的，所以我是2020年12月就毕业了。因为我主要是读 finance， 所以对我来说，现在就业之后比较有帮助，或是那时候现在应用上比较多的课是，Canadian investment， 然后还有 Canadian tax 跟 law 相关，就是它是有 basic 就是加拿大相关法律的课程。但，主要是 investment 是因为银行业都会收要CSC， 就是 Canadian Security Certificate 那一张证照，所以那个主要就是说你之后如果进银行业，基本上那就是一个门票，然后你可以先修完，它会有两个学期课。那我们在那时候就边上，就是准备考证照。那对进金融业什么都是提早准备。那再来是加拿大法律跟加拿大税务相关的课程，就是毕竟我是外国人，对他们的法律跟税务其实基本的常识没有他们当地人多。那在就业之后，可能会有这样的人会因为银行 banking 会有一些需要投资，或是他们有一些投资的 RSP， 可能退休基金或是其他要怎么样领出来，或是放进去他们的现款多少，这些你有基本的概念之后，你也比较有底气在跟客人介绍，或者你在讲授才比较不会讲错，那你给的资讯才会比较精准。那这些都是在就业中会比较实用的课程。现在我现在主要是在加拿大汇丰 HSBC CA 的那个汇丰银行工作。那现在的职 title 是 ORA Specialist， 就是 Operation Terminal Specialist。在得到这个工作之前呢，我就是有，因为是毕竟我念的 finance， 所以我有在像 Indeed 或者 LinkedIn 上都有先 po 好，然后也有搜寻。那前后大概5大银行加现在加汇丰，在银行都有投过，然后 phone interview 跟就是面对面 interview 都是有到汇丰。那其他前面因为汇丰走得比较快，所以我拿到 offer 之后评估一下，也觉得还不错。然后他给的就是一般的 pay 啊，然后还要给的，因为当时我还是拿学生钱，然后他们很愿意就是给我机会，就是用学生钱让我先就是有时间限制，一周20小时，让我有机会先从 part time 开始。所以那时候觉得，毕竟先拿到机会，也是先拿一个门票，所以我就先从 part time 开始做。那做了大概3-4个月，我也毕业了之后，他们也就是愿意问我说是不是要转正，愿意帮我升迁。那我现在就是拿到 specialist 的 full time 的 title 这样子。我现在是在加拿大汇丰银行工作，然后主要是在 downtown 里面的分行。那现在的 title 是 operation team 里面的 specialist， 主要工作内容就是因为我是从 teller 身上去，那 teller 是柜员，可能就是一般的我们的存提款啊，然后简单就是一般前台的交易。那 OR Special 就是像是柜台后面要把关的人，我们会就是做可能核对客人的身份的，做第二层把关，然后再来就是可能在大额的交易上还要再做审一次，然后客人要有我们前台的 Teller 做完的时候，我们要有 approve 或是审过的时候才可以做。那或是其他可能像房洗钱啊，还有诈骗这些相关，其实都是我们的工作范围内。对，那因为毕竟是汇丰是国际银行，所以还蛮多客人都是从各个其他国家开的户，然后来这边做，所以是我们遇到蛮多国家的客人。那也因为我们是在市区，所以还是有蛮多留学生的。那像我觉得我自己的优势是因为我会讲中文，然后有那个当地其实有很多中国人啊、香港人或台湾人有需要协助的时候呢，可以就是相同语言或比较接近的文化背景，给他提供协助或是我们相关的经验。那挑战我觉得就是，毕竟英文也不是我们的母语，可是在汇丰工作很多客人都是香港人，所以我们还是会需要再学或是在练习广东话，就是让自己可能跟客人沟通或是在给建议上会更顺畅。那你在工作上的表现也会比较好，因为其实你可能听懂他讲什么，你沟通不下去的话也会很尴尬，所以语言上我觉得是有多接触，可以多学到几个语言，我觉得都是
有优势，但当然英文还是必须要成为是我们可以主要沟通的语言嘛。那我觉得在这边这份工作，整个工作场域的氛围是，大家会希望可以把自己事情做好，可是你在 support 别人的时候，也要就是主动去帮忙协助。那在跟这里的工作氛围，台湾的工作氛围都差别，就是说我们在那边会，你自己的事情做完之后，我们希望不要，就尽量不要加班，因为你加班的话，你的老板会觉得是不是你的工作还是你的效率不够好。可是台湾可能会觉得加班代表你很负责啊，你很认真。可是我们在那边尽量可以尽快排把你的优先顺序排完，你的优先你自己的 priority 排好之后，你会知道在当天你要先做完什么。那也许不是赶在今天要做完事情，你就是在下班前，排好明天或是什么时候你的 deadline 什么时候提早完成就好。那加班文化，我觉得会是比较不一样的地方。我们会比较注重是你在工作的时候你的效率，还有你可能工作你的分工下去，你同一个 team 你的分工，然后你们要怎么样帮客人完成事情，而不要超过。因为银行 banking 很多事情都是有 deadline 的，那我们会优先顺序的这件事对我们来讲工作上是很重要的。对，所以可能不要自己来很多事情，然后要分工下去。那可是 follow up 就是你要把所有事情在追，你分下去之后，或者你要再追踪回来，也是要很重要。所以就是不要拖时间，然后也不要觉得加班是一个很理所当然，或者你就是应该要加班。效率蛮重要，因为其实我们在读 college 的时候量算蛮大。
周数其实没有很多，然后可能跟台湾比起来，可能我们一年可以上到三个学期，可在台湾可能是一年是两个学期，那相对压缩的时间就会比较多，可是分量是多的，东西分量是多，所以比较会希望就是可能自律一点啊，或者你可能自己效率要高一点的安排好所有的时间，然后也去打工跟工作，工作跟读书都要同时安排，就是不能只做一件事，因为其实那边生活你可以体验的东西很多，然后我就觉得。